大家好，这里是 Async Talk，我是 Async Talk 主办Nata。今天想跟大家来聊一个目前很火的一个话题 CLI。我知道大家因为 AI 的兴起 ，AI 需要做很多事情，那它需要去借助一些 skills 去处理一些内容。那同样，它还需要一些 CLI。现在万事万物基本上都有一个自己 CLI 的版本。其实这就产生一个疑问，就是我们怎么样做一个好用的 CLI 呢？其实我认为做 CLI 是相当有难度的一件事情，因为它并不像普通的前端工程师或者后端工程师平常做的一些 CLI 那样的东西，它其实完完全全不是这样的，它是另一套思维模式再去做的。如果说我们按照传统的 CLI 的标准来说，它基本上只是 ask bar 再去给你返回，再去交流。但是如果你有看最近很火的像 Cloud Code 他们的 UI 做的非常的复杂，非常的有趣。那今天我们不讲那么复杂、那么高深的东西，我们就来聊一个最简单的话题：怎么样做一个好用的 CLI？首先，目前 CLI 很火，CLI 很大的一个优势在于，第一是语义化，它就是一个简单的文字，它一个纯文本，你说这个地方它是 print，那它就是去 print 一个什么东西出来，它不会说你 print 之前，它先要给你一个弹框 surprise 你一下。按照传统的 TUI 的思想来说，它不会这么做。那第二，它就是一个精准。因为你做一件事情，你拿 CLI 来去做的，它是要比任何你界面上的操作都是要来的精准的。假设说你要看当前文件夹里边有哪些文件，你如果在 UI 界面需要找到这个文件夹，然后双击打开。但是如果你是一个 CLI，你就直接一个 LS 它没有任何的歧义，你输 LS 它就是 LS， 它不会变成 LA 或者 LL 这样的命令。但是你拿 UI 来去做，你有可能点到外层，你有可能点到一个模糊地带，所以CLI 它是没有任何歧义的，你写什么就是什么，并且它是性能非常好的。那另外还有就是全平台，因为 CLI 它是基于系统上面的一层，它可以非常轻松的去跨平台编译到各个像是 Mac 或者 Windows 或者 Linux 的各种发行版，这是相当简单的一件事情，它要远比你做一个 iOS 或者说做一个 Web 平台要简单的多得多，它也不太需要去考虑你的浏览器兼容性问题，因为它就是基于OS 底层来去做的。但 CLI 有什么劣势呢？ CLI 的劣势，首先第一点，它难开发。我认为它的难度是要高于我们现在模式的。比如说，我们做一个 Web，其实它都是有很好的 framework，你可以拿 HTML 其实本身那个 layout 已经做得很好了，我们是在这个 layout 的基础上面来去做各种各样的应用。但是对于 TUI 来说，我认为它并没有发展这么好。最近的 TUI 的一些变化，实际上也是因为 Cloud Code 它发展的很好，所以社区才有更多的一些发展。但是如果我们写 CLI，其实它的难度还是相对来说比较高的。另外就是它对于普通用户来说，它 UI 是比较难理解的。好，我们还是回到说怎么样去做一个 CLI。那首先第一点 ，CLI 肯定是要选语言的。那语言有很多可以选，比如说先拿 C 语言来去写一个 CLI，这是一个非常常规的思路。那另外还有一些语言，比如说 Go、Rust， 甚至说 Python， 都可以拿来去写 CLI 软件，都没什么问题。但是今天我想带来一个不同的观点，就是你其实可以拿 JavaScript 或者 TypeScript 来去直接写 CLI， 你同样可以把它打包成一个 binary 来分发给用户。那你背后可以依托强大的 JavaScript 的生态链 ，JavaScript 的生态链已经强大到隔三差五都会有供应链攻击的，你就知道这个生态有多繁荣了。但 NPM 的这套生态已经规模变得非常大了，你想要什么功能，基本上你可以从 NPM 里边去拿到对应你想要的一些操作。那打包成 binary Node， 当然它原生是有支持的，但是 Bound 它的支持是更好的。那我们还是来去说一下怎么样来去做一个 CLI。那就像这张图一样，我们第一点首先是要初始化项目的，我们可以去拿 Bound 杠杠 init 去处理。我们需要去选一些输出指令以及包括交互指令。那这里我会选择 City， 它是一个相对来说比较新的，其实没有那么多分歧。关于输出选择上面，其实我觉得无论你用 City 还是说用什么样的 framework， 它其实差异挺多的，这个取决于你自己的想法，或者你团队中其他人的偏好，或者取决于你之前的一些项目。这个我觉得大家都可以任意选。但是有一点我会推荐你拿 Ink 来去做展示。Ink 是这个项目，它就非常有意思了，它是拿 React 来去可以让你来写 TUI 相关的内容。你其实可以非常的 straightforward 的去
自己做一个 text 用来展示内容，这个很自然。我觉得大家其实应该首选 Ink 来去做自己的项目。你当然可以用其他方式来做，但是如果你没有其他非常具体的一些设计，我个人还是比较推荐你拿 Ink 来去做你的 CLI 的输出的内容，因为它其实处理了很多下层的一些文件字符之类的操作。我必须要说，这个其实挺困难，而且非常无聊的。如果你有兴趣，你可以去看 CLI 它怎么样去输出一个带有颜色的字符，非常的丑。好，那我们还是来创建一个项目。那首先我进入到一个 CLI example 的项目，那我们拿帮来去 init 一下。OK， 我就直接开一个简单的吧。这里其实可以看到输入一个 hello world， 那中间这一块，各位你可以任意用自己的喜欢的渲染的 UI 框架，或者说你自己的业务代码逻辑，你想怎么做怎么做。中间这一段涉及到一个业务开发，那这里我就跳过了。那下面其实就来到了编译的环节。编译环节其实非常有趣，因为你如果拿一个 Go 项目来去做它的跨名的编译是比较简单，但是如果你拿 Node， 你要想一下它怎么样分发给用户呢？用户难道说他要先下载一个 Node runtime 去 npm install 你的包你的源码，然后再去执行吗？肯定不能这样的，因为对于用户来说，这个门槛实在是太高了。那有没有办法说直接把它打成 binary 呢？有的。那这里其实就像图里边来说，我们其实有两条路，一条路我们是拿 Node 原生的，它叫 SEA 的模式，就是把它打包成一个单独的二进制文件。你可以看到图这样。那另一种形式，你也可以去选择 bound， 它就是直接一个 build compile 的命令来输出各个环境的内容了。这里我就不去介绍 Node 相关了，因为 Node 相关那边实在太麻烦了。你可以直接从图里面看到它从第1到第7，我相信你会直接跳过的。那我们这里直接来去看 bound， 那 bound 比较简单，它就是build compiled target。那这里的话，我去直接执行一下，你看它已经执行好了。那现在因为我是在 Mac 上面，所以我去执行 Linux 的命令，它是会报错的。那这里的话，我给它改成 Mac 的。OK， 这里边对于我的电脑来说是ARM64的架构，那这里我来改成ARM64。好，我们来试一下，可以看到它已经执行成功了。那这就是打出来一个单文件架构。我们可以看到当前的这个 CLI 它有一个57兆 ，OK， 大是大了一点，但是它可以用57兆，它就是我们拿帮来去做 runtime 的一个代价，它会要比我们拿 C 或者拿 Go 或者拿 Rust 写的包都要大一些，因为它需要把整个 runtime 都给打包到这个里边。当然57兆 OK， 它大了点，但我认为它还属于还能接受的一个范围了。就像前面我们图里边展示的这样，我们现在已经第3步完成了，编译二进制已经完成了。那之后其实还有非常重要的一个步骤，它就是签名与公证。这个其实就在于各个平台、各个操作系统的一个限制，因为像是 Mac 它相对来说是比较严格的，它需要你有开发者账户，你不是任意谁的 CLI 都可以在任意的电脑跑的。因为正如我前文所讲的 ，CLI 它的功能非常的强大，那同时它对于下层的一些操作也非常的精准，所以它很容易会被用来拿去做一些病毒。所以 Mac 平台对于这个 CLI 的限制是相对来说比较严格，它需要你有一个公证，它需要你有自己的 Mac 证书的签名，它同时需要公证。那像 Windows 它也有类似的一些机制，不是说我们谁的 CLI 都能直接放到别人那里去直接运行的，它需要去过这样一个流程。那这个流程其实非常繁琐。首先是我们需要先拿帮来去构建出一个 binary， 我们需要用 cosign 来去把自己的签名给注入到这个 binary 里边。那接下来我们需要去把它打包成一个 zip 或者 DMG 的包。之后我们需要用 Nurture2 这样的工具来去把这个文件给它上传到苹果的服务器。那苹果的服务器它会有基本的一些检查，那认为如果它那边检查认证成功之后，会再来告诉我们。那我们就把这样的公证的证书去打到我们的二进制文件里边，那再之后分发给用户，用户就能够正常的去双击或者说简单的执行了。那不然用户会跳出来说这是一个危险程序。你可以看到说这个公证其实挺麻烦的，它首先有打包，然后有公证，还有签名之类的流程，它是挺复杂的。那如果你自己做确实是这样，但今天我想推荐你另一个工具，就是 Go Releaser。
Go Release 它是一个帮你去处理我前面说的所有的问题的一个工具。你听名字的话会以为它是 Go 的工具，但自从2.6之后的话，它也把 Bound 作为了一个 First Class 的支持，就是意味着你拿 Bound 来去做了一些 CLI， 也同样可以通过 Go Releaser 来去进行打包、编译、公证、分发这样的事情，而且它做的非常好。那就像这个图里边，它整个包括像 checksum、changelog 以及一些各种各样的打包，它都已经完成了。所以今天我会比较推荐你去拿 Go Releaser 来去做这个事情。当然我知道 Go Releaser 它的配置会相对来说比较麻烦一点，你可能自己也并没有配置，但这里我会推荐你可以去让 AI 抄我这一份 Go Releaser 的这个 YAML 文件。我这个 CLI 程序是拿 Go 语言来写的，但我们拿 Go Releaser 来说，你可以拿 Bound 来去做。它的配置几乎是一样的，当然只是中间有一些小的参数有一些调整，但几乎都是一样的。大家可以看，你只需要去把 runtime 改成 Bound 就可以了。好，那这里 Neutralize 就是我刚刚讲的一些公证以及检查之类的服务。那可以看到，只要配置几个简单的配置就可以了。那接下来还有一个 Homebrew 的分发，这里我会推荐你拿 Homebrew 来去做分发。Homebrew 相对来说是比较简单。那一旦你在这边完成之后，那用户他其实就可以通过 brew install 的命令来去安装你的 CLI 了，它的分发就变得更加的简单。中间有一点我忘记提了，其实签名和公证在 Mac 平台上是需要有苹果的开发者证书的。那这个证书是$99一年，所以如果你要把它分发到 Mac 上面，这是一个不可避免的成本。好的，那今天节目大概就是这个样子。欢迎大家来分享一下你自己觉得有趣的一些 CLI， 或者你自己做的一些 CLI 到下面的评论区，我们可以一起来交流，看看也许有一些有什么有意思的玩法。那预告一下，我们下一期的内容会聊一个更下一步话题，就像我们刚刚讲的，其实你 CLI 的整个编译过程其实还是挺复杂的。那怎么样能把这一套流程给自动化掉呢？那这就是我们下一期的内容。欢迎大家来订阅我们的节目，我们会尽快来更新。好的，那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拜拜。